咪解说，今天我们来继续玩《猫咪单人征》真传奇实验岛博马林海滨。没有首领旗，没有加速，没有土豪猫，穷啊！穷困潦倒。对方基地那个炮可厉害了。 上只有猫神怼哈，太可怕了！那个基地炮还带猎波的，你说恶不恶心？什么白上已经没了？你这没搞错，白上已经没了。那我也没救了。这样子玩的话，守着城门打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了。看你守着城门打，大象人弄你啊！避不开啊！ 暂时避开了，不能再碰基地了，再碰就死 QQ 了。还好暂时撑住了，我的基地血量只有3800了，真是要吐血。击退上去，暂时撑住了，要在家门口展开战斗。 暂时安全，还好白无垢，幸亏这关没有不死生物，要不然直接偷我基地那我不抢了。最怕人家碰我基地，现在太吓人了。好像过了，过了。 他这猎波没有规律的吗？一下波特登场，给我上去，不要给他反攻，不然召唤不起超击啊！就差一点了，猫咪炮发射，再给我争取点时间。 被他反击了，机甲波特上去了，很好。全力赶上去帮忙，我被他彻底反攻了，就8万了，其实有机会的。不会吧，功亏一篑。你这顿粮害人，有钱又没钱。 敲一下，还好，还有机会。白上，白上付出，什么鬼？不能这样子啊！我快赢了呀！ 还好还好，又撑住了，又撑住了，死撑现在就是。别来，邓阳你别来。还好还好，又一次撑住了。防御快流进。哎呦天，太吓人了！拉锯战了，我现在没钱，主要是。几家波特付出，我的天哪，吓死了！ 被他逼到家门口了又，本来已经逆转了已经，我可不能输啊，因为我不想重来了，重来特别难这一关。很好，又一次破盾成功，冲过去爆他基地啊，大哥，爆！好了，机会来了，
纯力上去补2万，过，快给我过！哎呦天啊，总算过了。这一关好难，我觉得，因为他那个炮的杀伤力太强了。28万经验值，你怎么不给点好东西？我那么穷。我觉得真的是最近这几个章节里面最刺激的一关，最危险的一关。记得关注我们解说吧，下次见，拜拜。